减肥女三一天吃啥？时隔一周，我终于回来了。前一周疯狂的胡吃海塞爆碳，也不方便拍视频。昨天刚回来，晚上最后吃了个夜宵。时间来到今天，果然重了，狠下心来挑战半个月减十斤。早餐依旧标配两个蛋，蛋黄给狗子吃。午饭吃魔芋粉。爆碳一周，我觉得我肯定退酮了，所以今天喝一杯生酮咖啡，加零糖椰汁，就是生椰拿铁。耶！第二轮生酮还是那么的快乐，虽然体重涨了，但不影响我继续快乐的事。哎呀妈，这魔芋粉咋这么香呢？这是什么神仙味道呀？想当初我节食减肥，每天饿得浑身无力要晕倒，最后还是以暴饮暴食反弹收场。对，都被我整坏了。对比起来，生酮真的太适合我了，而且还能作弊。已经开始期待明天的体重了。注意，我这周重啊，不是反弹，我可是一天吃五个冰淇淋的存在，我这叫重新吃胖，哈哈哈。前方高能预警。晚饭比较简单，哎呀，今天脂肪吃少了，明天不知道能不能入酮。嘴馋又吃了个流心月饼，开始担心明天的体重了。明天聊886。